耶和华啊，王因你的力量快乐，因你的救恩大大欢呼，他心里所愿的你赐给了他，他嘴唇所求的你没有拒绝，你以美服迎接他，把金金的冠冕戴在他头上，他向你求寿你就赐给他，就是长久的日子直到永远。他因你的救恩大有荣耀，你又把尊荣和威严加给他，你把永远的福分赐给他，又使他因与你同在的喜乐欢心。弟兄姐妹平安，平安。哈利路亚，是神的恩典，让我们今天还有生命气息，让我们可以能够来到神的面前来敬拜，这一切都是神的恩典，所以我们要献上我们的赞美归给我们的神，将荣耀尊贵都归给我们的主，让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主。
神，哈利路亚，我们要继续敬拜他，称颂他。Lord, you are my all in all. It is a privilege that we are here to worship you, to honor you. So we give you our heart and give you our all.Give
God is spirit, and those who worship him must worship in spirit and in truth. Glory be to God on high. God is light. If we walk in the light as he is in the light, we have fellowship with one another, and truly our fellowship is with the Father and with his Son, Jesus Christ. Glory be to God on high. God is power. They who wait for the Lord shall renew their strength. They shall mount up with wings like eagles. They shall run and not be weary, and they shall walk and not faint. Glory be to God on high. God is love. See what love the Father has given us, that we shall be called the children of God. By this we know love, that he laid down his life for us. May all the glory be to God on high. 荣耀颂。让我们一起来宣告我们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独一的儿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迪欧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天父上帝，我们今天要特别的向你感恩，虽然我们是在线上崇拜，我们在不同的角落、不同的家里来敬拜，但是今天我们来到你面前的时候，我们能够一起的来纪念耶稣基督，你在十字架上为我们受难，为我们受死。我们也按照你自己的吩咐，今天早晨我们一起的来守圣餐，来吃饼，来喝这个汁，来纪念你的身体为我们流血，设立了这个救恩。主啊，我们谢谢你，今天早晨在你面前，我们也为着我们自己的罪孽来求神你赦免，借助耶稣基督的宝血赦免遮盖了我们的罪。现在我们也继续的把我们的国家交托在神的手中。当我们面对着这个疫情的时候，主啊，我们没有其他的帮助，我们唯有仰望你，求你把聪明智慧赐给我们的医务人员，赐给我们在前线做工的人员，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愿意付出来把这个病情控制下来。我们谢谢你，求神你带领我们今天从头到末了的敬拜，我们所献上的奉献，主啊，求你欢喜悦纳，也继续施恩祝福在你面前敬拜你的每一位弟兄。 Father Lord, we want to thank you. Thank you for giving us this opportunity to worship you. Even though online, though we are scattered all over the places, and we are in our homes respectively, but we know that your presence is with us wherever we may be, Lord. We thank you for your presence. And as instructed by you, Lord, we want to have Holy Communion this morning at our own homes.
Father, Lord, we want to remember that you sent your Son, Jesus Christ, to die for us on the cross. As we take the bread and drink the juice, we want to remember that this is the body that you have broken for us, and this is the blood that you have shed for us. Thank you, Lord. As we come before you, we want to confess our sins. May we ask that by the blood of Jesus Christ, all our sins are cleansed and forgiven. Thank you, Lord. As we come before you, we want to put our hearts together to pray for our nation again, Lord. In the face of this pandemic, we know that we have no other help except the help that comes from you. May we ask that you grant wisdom to our medical staff, to our frontliners, so that, Lord, they together with the people will be able to contain the spread of the virus. Lord, we thank you for this. And Lord, as we come before you, we bring our offering to you, Lord. And we ask that, Lord, you accept our offering and continue to shower upon every one of us your goodness, your protection, and your blessing. Thank you, Lord. In Jesus' wonderful name we pray. In Jesus' name, our God. Thank you.
唱一颂。主内弟兄姐妹，大家平安，高兴大家能够再一次的来到线上参加今天的圣餐主日崇拜。那么大家也知道，来临的星期五就是我们这个农历的新年，我们也知道我们的这个行管令 MCO2也再一次被展延，所以我们今年大家都不能够回去过年，而我们在家乡的家人也不能够来到我们这边和我们一起庆祝新年，这是非常遗憾的事情。但是为了保护大家的健康，保护我们家人的健康，我们大家一起的和当局配合，让我们度过一个平安健康的新年。那教会在年初一也没有特别的这个崇拜啊，就鼓励大家安安静静的平平安安的在家里和家人度过这个很特别的新年。那我们在下个主日，也就是年初三，我们崇拜照常举行，也是我们的新春感恩的崇拜。那就在这个时候，趁这个机会，就代表教会恭贺弟兄姐妹们啊，新春愉快！但愿神恩上加恩，福上加福，在新的一年里面继续的保护、看顾。赐给我们每一个人有健康的身体。那我们今天就继续的回到这个使徒行传，我们一起的来分享使徒行传里面所记载的有关于这个五旬节圣灵降临的很重要的事迹。那弟兄姐妹们，上一回我和大家分享使徒行传时，我们谈到耶稣复活后和门徒在一起，门徒所专注的是以色列在什么时候复国。然后耶稣吩咐他们不要去追问以色列复国的时间，因为神会按照他的主权决定，反而耶稣要他们回去，回到耶路撒冷等候圣灵降临，圣灵的充满以及圣灵赐给他们的力，然后他们要在耶路撒冷、犹大全地、撒玛利亚及直到地极为耶稣做见证。门徒在等候的时候，神要他们选出一位来肩负犹大留下的使徒职分。那彼得认为这一个人他必须是从头一天就不断的不间断的跟耶稣在一起，并且在以后的日子里面他愿意那为着耶稣的复活、耶稣的救恩来做见证。所以他们就提名祷告后就选出了马提亚来，教会的领导层预备好了，所以就等待圣灵的降临了。所以我们今天来分享耶稣所应许的门徒们教会所期待的圣灵降临是如怎么样发生的，我们会分享第二章第一到第十三节。首先我们来看第一到第四节。
五旬节到了，他们都聚集在一起。忽然有一阵好像强风吹过，从天而来，充满了他们坐在里面的整间屋子。又有火焰般的舌头显现出来，分别落在他们个人身上。他们被圣灵充满，就照着圣灵所赐给他们的口才，用别种语言说出话来。那弟兄姐妹们，五旬节也称为七节。那我们可以参考利未记23章16节、民数记28章26节到29节，以及生命记16章9到12节。那它是从逾越节第一天算起，直到第50天。那大家都知道，五旬就是50的意思。那它是以色列人三大节期之一，另外两个是逾越节和祝棚节。那路加写到五旬节到了，这里所指的到了，不是一般上指时间倒流的意思，它原文的意思是五旬节应验了。一个蒙预言，如今有关的预言在这个独特的五旬节应验了。下一回我们再分享彼得的讲道时，我们会看到如何为何这个五旬节是那么的特别。那时使徒和一般的信徒们聚集在他们平时聚会祷告的楼房，他们可能正在赞美和祷告神，忽然间圣灵从天而来，充满了整间的楼房，在楼房里聚集的人被圣灵充满了。那五旬节当天，圣灵降临时彰显了三个记号。第一，他是听得到的，有一阵好像强风吹过的响声。第二，他是看得见的，有火焰般的舌头显现出来，分别落在他们个人身上。以及第三，他展示能力，所以使徒们、信徒们就照着圣灵所赐给他们的口才，用各种语言说出话来。然后圣灵降临时出现，听得见、看得见，还有带着能力来的记号，没有在新约圣经中重复。我请大家注意，这三种的记号在五旬节圣灵降临时出现，但是它没有同时在新约圣经里面，它提到被圣灵充满时也重复的出现。那五旬节圣灵降临和充满使徒是神应验的一个预言，也是圣灵建立教会的开始，是教会的诞生。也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它是圣灵借着教会开始他事工的时代。所以这个时代是圣灵借着教会工作的时代。五旬节当日圣灵降临和充满使徒，有别于新约里记载有关被圣灵充满的一些教导，所以我们不要坚持在这个时代，当我们说被圣灵充满时，必须有同样的彰显。虽然我们的神有他的主权可以彰显任何的现象，但是我们不能够坚持说圣灵充满的时候必须有这一些的现象。我们继续来看第5节到第13节。
那时住在耶路撒冷的有从天下各国来的虔诚的犹太人，那在声音一响，许多人都聚了来，人人都听见门徒讲出众个人本乡的话，就莫名其妙，他们惊讶又惊奇，说：你看这些说话的不都是加利利人吗？我们个人怎么听见他们讲我们从小所愿的这个话呢？我们伯提亚人、马代人、亚兰人和住在米索不达米亚、犹太、加伯多加、本都、亚西亚、弗吕加、庞菲利亚、埃及并靠近古利奈的利比亚一带地方的人，还有客居罗马的犹太人和归信犹太教的人，特里克人以及亚拉伯人，都听见他们用我们的语言讲出神的大作为。众人还在惊讶迷惘的时候，彼此的说：这是什么意思？另有人讥笑说：他们是给新酒灌醉了。弟兄姐妹们，在五旬节期间，有很多虔诚的犹太人，那虔诚应该是指对犹太人宗教很有热忱的人，他们散居在各地，在五旬节时回到耶路撒冷来朝拜。路加特别列出这些犹太人来自的地区，这些地区被提出主要是因为他们有相当多的犹太人居住在哪里。那时候耶路撒冷非常的热闹，人山人海，充满着浓厚的佳节气氛。忽然间，众人听见那阵强风吹过时带来巨大的响声，他们就拥挤在圣殿周围集合，使徒们就开始讲起方言。当群众听到使徒开始讲他们家乡的方言时，就感到非常的惊奇。他们惊讶这些属于社会基层草根的加利利人，他们没有什么学位，没有什么受过教育，也没有什么知识，更加没有听过外族人的话，怎么可能讲他们从来没有听过的话语呢？神赐能力给使徒们说方言，主要是神要透过使徒和教会彰显他的大能，他要人看到这一帮加利利人的使徒，他们有这种的能力是因为他们的神赐给他们的能力。他们圣灵要他们讲方言，不是为了让散居在从外地回来的犹太人能够明白他们说的话。那这一点我们可以从后来彼得只用一种的语言，那就是亚兰语来讲到，就带领了3000人来信主。我们从这一点，从彼得的讲道里面看到，神要这一帮人讲方言，不是因为要让就是犹太人能够明白他们的信心。那另外一方面，神也赐给他们能力讲方言来传授神的大作为，本来是这一帮加利利人绝对没有能力做的事情，神的能力使他们能够用外地的语言来传讲神奇妙的作为。弟兄姐妹们，今天神也同样的赐能力给信徒，给今天的教会传讲他的作为。教会和信徒不是靠自己的能力，
我们要记得，我们必须要依靠神的能力去传福音。我们也不要感到辱落、胆怯和逃避去传福音，因为神的能力必定与我们同在。所以路加记载到，众人当中有很多不明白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他们就彼此对问，说这是什么意思？有的则讥笑使徒们喝醉酒了。亲爱的弟兄姐妹，五旬节圣灵降临，启动了神救恩的最后阶段事工。圣灵借着教会传扬救恩，拯救灵魂，所以我们要肩负非常重大的使命，借着圣灵赐给我们的力量传福音。信徒和教会不要辱落，不要胆怯，不要逃避，因为神已经赐圣灵的力量给信徒，给我们，给教会传福音和带领人来信主。然后接下来以后的这个使徒行传的分享，我们就会看到使徒和初级教会为我们立下许多依靠圣灵力量传福音的榜样。我今天就让我用一个小故事来结束今天的分享。有一个杀人犯，他被法庭判终身坐牢，但是他在监牢里面的行为表现良好，监狱当局就决定减轻他的刑罚，把他送到偏僻的乡下农村作为劳动人民，而不需要被关在监牢里面过日子。过了一段时间，有一次国王庆祝生日时，决定特赦一些的罪犯，这一位杀人犯是其中的一位，他从此就可以享受自由身，回到自己的家乡和家人共度他的下半生。但是呢，很不幸的，监牢的员工懒得将这个特赦的好消息传递到老远的农村，因此这位已经蒙赦免的前囚犯继续的在农乡过艰难的日子，带着罪恶感活到死。当他年纪老迈死去的时候，有人到警察局去报死讯，警方才发现到原来他拥晚了几十年的光阴，失去了国王赐给他的自由。弟兄姐妹们，有多少人的灵魂要下到阴间，但是靠着神的恩典、神的爱，他们已经蒙神的拣选，可以领受神的救恩。很不幸的是，我们教会信徒们没有将这好消息传递给他们，而使到他们失去到天堂、进入天国的机会。那我们应该好好的反思一下这个故事，还有使徒行传所带给我们的信息。谢谢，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谢谢你，听到你今天的信息。求你唤起我们每一个人，让我们有勇敢的心，有信心，肩负起这个传福音的使命。因为你在圣灵降临的时候，在五旬节的时候就把这个使命赐给我们。求你帮助带领我们，给我们力量，奉耶稣基督名求的，阿们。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我们感谢主，今天早上虽然我们在线上分布在不同的地方来敬拜神，但是我们却能够也在不同的地方
在主耶稣基督里面，在圣灵的带领之下，借着耶稣基督的宝血，我们一起来领受圣餐，纪念耶稣基督的大爱。你们若真实悔罪，与人亲爱和睦，立志自新，从今以后遵主的命令，行主的圣道，就当全信心前来到全能上帝的台前，恭敬的跪下，谦虚的忏悔，领着圣餐得受安慰。无所不能的上帝，我主耶稣基督的父，创造万物、审判万人的主，现在我们承认及悔恨我们种种的罪恶，我们素来在思想上、言语上、行为上都有过恶，得罪上主，干犯主的圣怒。现在我们诚意忏悔，痛恨我们自己的行为，无心自问，十分忧伤，求慈悲的父怜悯我们。为圣子我们主耶稣基督赦免我们从前的罪，又赐恩典，叫我们从今以后改过自新，尊主的圣意，永远服侍主，将尊贵荣耀归于主的圣名。这是靠我主耶稣基督的名求的，阿们。请听圣经上对谦卑懊悔的人所说的话。若有人犯罪，在父那里我们有一位中保，就是那义者耶稣基督，他为我们的罪做挽回的祭，不是单为我们的罪，也是为普天下人的罪。基督耶稣降世，唯有拯救罪人，这话是可信的，是十分可佩服的。上帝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知灭亡，反得永生。耶稣说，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拿起饼来，祝谢了，就掰开，说：你们拿着吃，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他又拿起杯来，祝谢了，递给他们说：你们都要喝，这杯是我立新约的血，为你们和众人免罪流的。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阿们。现在我就请每一个家庭的家主，就把你们已经预备好的饼和酒分配给家中每一位已经洗礼的基督徒。当你拿到这饼和酒之后，请你稍微等候一下，那我们全教会的人在不同的地方，但是我们却要同步一起来领受这饼和酒。好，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我们就在这个时候同步一起的领受耶稣基督的身体和耶稣基督的宝血，让我们借着饼和借着酒或者汁，我们来纪念我们的主。我们一起来祷告。
天父，我们向你感恩，让我们虽然在这疫情中身处不同的地方，分散在各自的家，一起来敬拜你。今天我们仍然能够借着这饼和这酒来纪念你，为我们的生命，为着我们的救恩死在十字架上。我们领受的时候，我们向你感恩，我们纪念你的大爱。主啊，我们恳求你继续施恩祝福，在你面前敬拜你的每一位弟兄姐妹，求神你保守，求神你祝福。这个时候，愿上帝赐你们意外的平安，保佑你们的心永远幸福，敬爱上帝。而上帝的圣子，我主耶稣基督，又愿圣父、圣子、圣灵三位一体的主常在你们众人中间。阿门。